那我们先直接展示吧。那盛平的普通攻击，好，一共是四击。啊，这是已经是一个不太一样的点。盛平的攻击就四击，然后前三击是拳脚攻击，然后最后一下是一个攻击。那我看看能不能通过一下。啊，是可以的，距离。啊，可以。哦，这就是盛平的普通攻击。哦，这个而且后腰挺大哦。后腰挺大，第四击你要试。好，然后一技能，一技能分为两种，一种是点按，点按是一个短距离的，应该是叫五千，这个怎么说日语怎么说来着？五千收一下，不用了。好，那我们直接放。好，它就很短，看到没有？它是一个带武装色的一个比较短的一个近战的一个技能。然后它命中了之后，它会产生一个 QTE 是抓住一个抓取的技能。那么这个抓取的技能还有一个特点是，它可以转向，这个大家应该也挺熟了，这个都是这样的。好。然后一技能长按是一个蓄力的一个突刺，然后是带霸体的突进，然后也是一样会拍成一个 QTE。 然后我听制作策划说，对，这个长按是直接会触发 QTE， 它不用命中，所以我们在起手的时候会多用这个蓄力。好，然后我们先说二技能。二技能是这个名字我也不太记得。短按是一个就是向前方扇形范围发射到的水球，然后 QTE 是这个大家可能看不太清楚啊，我测拉一下，放一个小鲨鱼，对，是一条小鲨鱼。小鲨鱼有什么用呢？这条小鲨鱼是可以把敌人推回来的，推回来之后你可以接正拳。当然这是我们测试 BOSS， 所以可能他推的距离不太对。啊，他长按，各位机构长按它是就是蓄力释放一道比较长的水枪，对，水枪。可以通过小鲨鱼，这个应该就能弹过来，对，然后你就可以通过短按的一接。好，这就是盛平的一二技能。然后我们先讲激斗技吧。激斗技这个是一个，就是一个突进技能，这个比较类似于我们老盛平的那个一技能 QTE， 就是我比较推荐的大家 PVP 带的技能，就它是向前方，也是应该是向多回弹，然后这个也是分为点按和长按。当然，这个东西其实你们可以看到啊，这个是在远距离是接不上其他技能，因为它是只有一个硬直，它是没有浮空的。虽然它攻击范围比较大，但是它是在较远距离是难以接上的。是的，所以如果我们要放这个技能的时候，我们可以带一些最喜欢一套秒的那个奈威游戏。我们是需要这样，然后接，然后再接，大概就是这样的一个概念。好，这就是两个激斗技。好，然后我们的小翼，小翼很帅啊！这个是那个他叫那个什么？是奥义什么五来冠是吧？五来冠啊，应该是那个。很帅啊！看看距离，好，可以，大概中场左右吧，大概中场左右的距离。好，中场不到一点点。好，然后，它还有一个盛平，还有一个隐藏机制，就是长按普通攻击是格挡，然后它的格挡之后会挥出一拳，然后也是在平 A 中任何时期四 A 应该也可以取消的，会有一个蓄力之后有一个突进一拳，那么它如果成功格挡了呢，就这样，大家看到它派生了两个追加技。一个是海流过街摔，然后另外一个小德来一下，另外一个是一个比较远距离的抓取，我们可能这个看不太清，
较远距的一个转速比较快。好，然后差不多的就是盛平的技能介绍，然后最后我们看一下旧交易。